我的行销大学堂，那这是今年第一次出国直播，讲坦白，现在是在大陆南昌。那今天这样的采光还 OK 吗？蛮亮的吧 ？OK，那今天也是这次来大陆，也是在做一个算是一个半个小时的主题演讲了，也不是演讲，就是。做一个电子商务、大数据跟物联网之间的串联到底是什么东西？那也刚好今天也是来这边，大家也都知道说我明天要上台演讲，所以也就有人在询问说，那他也不太懂得到底大数据是要干嘛。那其实我今天也在车上，也跟很多人也一直在讲，一直在讲，一直在讲。大家都知道大数据这种东西，然后其实对它到底要做什么用，其实大家还是都茫然不懂啦。因为有时候真的讲坦白，你非这领域的人，你要当我们很了解这个东西的时候，但是你非这领域的人，他就真的是完全不是很了解这个。东西是什么？这我们能体会啊，因为有时候我们去跟人家谈一些物理的东西，谈一些物理，我们国中学过啊，高中读文科的没学过，可是国中我物理也很棒啊。可是他们在讲，跟我讲一些物理的话的原理，我还是傻傻不傻傻。OK，所以当然被领域里面的人，我们跟他解释半天，他感觉是懂。但是我们还知道他是不是很懂，这是很正常的现象。可是因为在现今的社会上，我们很多现在大数据这一块词已经声音比较小了，声音比较小了。然后是最近又被炒起来，声音比较小，是因为最近都在讲物联网这一块事，因为大数据这物联网这一块数据之后，现在都在讲 AI。在讲人工智慧，在讲图像辨识，但是最近又慢慢被一个人炒起来，被谁炒起来？被马云炒起来。因为现在大家都一直在讲 AI 啊，讲人工智慧啊，然后马云就很不屑，有点不屑的就说：“哎呀，其实我都不跟人家去谈什么 AI 的啦，其实会谈 AI 的，马云说不是我说的。”反正就说啊，其实会谈 AI 的那些公司，就是他们根本没有大数据，所以他们才会去谈 AI，因为他们没有数据可以去玩。啊，讲坦白的，马云他现在他们公司阿里巴巴，他现在是全世界最多数据公司之一，因为整个中国都是他在他那里买东西嘛。他的淘宝、他的阿里巴巴、他的天猫，还有他的一些什么饿了么，还有他的欧当车啊，哎，不是摩拜当车啊。还有他现在的那个滴滴打车啊，也是他的啊。好，现在又加入一个，现在加入一个什么？他又投资了一个的东西。反正整个，哦，对啊，还有他蚂蚁金服，跟他借钱的也是啊，花钱的跟也是他的，他有资金；借钱的也是他有资金，骑脚踏车也有他的资金，搭建车也有他的资金。然后现在去线下零售。买东西也是有他的资讯，他的现在，然后还有现在饿了么，你叫东西都是他的资讯，所以他完完全全掌握到这个所有使用者的一些行为数据，所以他真的是掌握了几乎全中国三分之二左右的7亿嘛，哎，三分之二左右七八亿，三分之二左右的人的一些数据，所以他很狂的讲说，你们就是没有数据嘛。所以你们才会这么讲 AI 嘛？其实这有对有错了。数据是有些是行为过程中可以你去串接，但是有些会在这种过程中可以去抓一些社会自然的现象，一些抓到一些自然现象，然后一些集体大家集合起来的一些射线，不一定是在教育过程中才有的数据才叫做大数据，才叫做数据。很多过程中它发生的在一项平常的一些生活过程中所夹杂的一些数据，或是。就像我们摄影的一些数据，这些加加起零零总总，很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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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竟然这都是可以作为大数据的一种数据。那今天解释一个最简单的，就是什么叫做大？什么叫大数据的大？
大不是要很多很多很多，不是像马云说一定要很多很多的才叫大数据。数据最重要还是回归到那有没有用？这项计划对这个资讯到底有用的是哪几些？那这些才是属于它的大数据，所以最后的应用分析。OK，所以讲到大数据这一块，其实也很多可以讲的啦。明天是我的一个主题演讲，等着。OK，拜拜，今天我们就到这边，拜拜，明天见。